这2天很奇怪啊，很奇怪。会经常会咳嗽。当然我没感冒啊，也没生病啊，就是突然会这样会咳嗽。我看到那个好像是海上很浪啊，海浪啊，海浪的时候好像有个人在游泳啊，在水上，在游泳的水啊，在游泳的时候好像有水下有那个冲击波啊，冲击到他胸部啊。可是这样来的，有冲击波冲击到胸部的时候啊，类似共振了啊，马上就咳几下，冲击过来了。海下有冲击波，有冲击波。冲击波，这个冲击波，这个冲击波的类型呢，就像把一个弦拉紧了，强度增大的那种冲击波。这个我不知道怎么描述啊，反正冲击波类似金属音啊，所以我咳出来的声音呢，类似金属的敲在金属上出来的声音，而不是软绵绵的那种闷的声音，很响亮、很洪亮的那种咳嗽声。这个咳嗽的原因是地上出来冲击波。这个冲击波是什么呢？地下核爆炸啊。海底下有核爆炸，海底下核爆炸冲出来的冲击波啊，核爆炸以后呢，产生了海底的那个地震，因为有些小地震，人家也不太注意嘛，不太注意，即使报道了啊，就是地震台爆了，也没人注意，如果强度的大的地震的话，人家注意了，小地震，小地震，也就是说，那个，地下核爆炸来自哪里？来自核电厂的核泄漏，也就是说，核电厂的核泄漏现在还在进行当中，还在进行当中，就是几乎每个核电厂都在核泄漏，只是说，泄漏的大与小的问题，但是人们的理解上的一个误区呢，他误以为啊，每家核电厂很安全，都没有发生核泄漏，因为呢储存的地方，盖在里边，它漏的是往下漏了啊，往下漏了一个本来一个地层，为什么人家把核试验的放在地下核试验呢？不要让核物跑出来。所以呢，它往海下面、海底下钻的时候呢，在地球的海底下钻的时候呢，那核物质、核泄漏不太容易被观测到，所以呢，人家忽视了。实际上，每家核电厂多多少都有核泄漏，但是每家核电厂都认为自己没事，有意或者无意的都认为没事啊，实际上。都在核泄漏啊，都在核泄漏，所以外星人已经又监测到了一批的核泄漏啊，又监测到了一批核泄漏，所以呢，要告诉我们呢，尽快要把地球上核物质的给清理干净啊，要把地球上的核物质清理干净啊，也就是说，像核电厂这类的，也就是说，不能再吐了啊，不能再吐了。因为那个地下的核泄漏还是挺严重还是挺严重也就告诉我们这个事好，那么我就知道了状况，知道了现状，也就核泄漏还在进行当中。那么如果核泄漏还在进行当中的话，那外星人就肯定要抓紧时间，要把核泄漏的问题
给解决掉。那么也就是说，我知道了来龙去脉以后，那么就基本上就知道了，那个外星人要制定这个计划的时候啊，要制定这个计划的时候，他怎么安排了那就明白了有些核泄漏，还在进行当中。好，知道了好，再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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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